巨蛋危及捷运的板南线，台北市捷运局到底该负什么责任？政经现实批今天继续追。而捷运板南线下线的危机，北捷说呢，哎，只是感冒而已，但是渔猎却说这是癌症。我们稍后要连线李市长。柯市府用了好市府的蟑螂吗？王世坚提报马好市府呢冗员多，柯批是有难言之隐吗？而至于福州何宜宅怎么会大梁裂缝了呢？这个议员呢跑去勘察跟建商，竟然还爆发了现场冲突。募款不透明惹争议，红十字会是慈济2.0吗？网络上的批评，红十字会竟然打算追 IP 提告。今天我们会 call out 红十字会。而还有经报内幕的消息，课纲到底是谁调的呢？吴思华他直言说就是蒋伟宁。我们首先来看看福州何宜宅到底损坏成什么样子啊。走进刚交屋的新北福州何宜宅，地下停车场已经有住户停放车辆。不过仔细看，梁柱上出现一条大裂缝，长约60公分，甚至一旁其他柱子上还同时出现2-3条裂缝。这真的能住得安心吗？原来就在20号花莲规模6.3地震发生之后，双北地区都有强烈感受，而何宜住宅住户就发现地震后地下室出现裂痕，看得令人触目惊心。总共有没有想过几处已经有这样的裂痕？实际走入 CDF 区的停车场，发现情况更为严重，一大片修补痕迹占满梁柱的交界处。啊，快2米，然后宽大概有10几到20公分呐、啊，你就像一条大的鳄鱼啊，然后在墙壁上这样子趴在墙壁上。夸张景象不止如此，就连 AB 区的停车场也有比人还要高的裂缝，这让同样是何宜住宅还没交屋的 A6 居民看得心惊惊。小细节就可以看得出他们那种态度。还要再加强，可是这边又盖得真的不错啊，漂漂亮亮的，就是心情还是蛮两极的。建商日升升强调，这是属于建材龟裂，并没有伤到结构，会请土木技师查看后，日后公布勘验报告。但一开始政府提供何宜住宅的美意，恐怕因为这可怕的景象大打折扣。记者万家伟、吴红怡，新北市报道。好，很多人在追了，这到底是不是个弊案呢？哇，在这个里面如果看到，真的是瞠目结舌。我们现在看到日升升，福州何宜宅还赚一个股本哦，它可以赚80到100亿，为什么呢？我们从这个图卡来看的话，这就是福州何宜宅哦，它的这个住宅的住户呢，光是出售就可以有4000多户，还有一楼的户数，我们看到有这个380户，有店铺哦，哇，黄金店面还有办公室哦。我们看到在这边它有 A2 区、A3 区跟 A6 区，但是它里面的施工品质究竟如何呢？如果你在里面去看看的话，很多住户都说为什么要退了？我们往下看，到底发生什么样的状况？稍后呢，这个何伯文议员还会带来现场的影片资料和照片哦。我们来看看，在2012年10月就爆发了放弃承购潮，是因为6月底开放登记，10月就传出放弃申购。比率超过了1/4，付不出定金，还有少数的外县市根本就放弃承购，所以到2013年2月的时候，放弃超过35%。2012年就发生了公安意外，2015年3月交屋前出现了小型的退房潮，为什么呢？我们再往下看你就知道了，真的是相当让人觉得惊吓的是，交屋出现了很多的缺失，比方说什么呢？墙壁啊、地砖等等的问题，比如说抠抠抠，发现怎么是空的呢？还没有用，怎么就没有密室呢？然后就刮花呢？还有厨房跟卫浴间的相关问题，听说相当好笑的地方在于，马桶你要按个10秒钟才会听到水声。还有就是，如果你放了水在这个地上的话，这个水不是往洞里流，是往另外一个方向流。换句话讲，浴室就是会淹水，甚至有门根本关不起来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在锁的地方根本没有开洞。另外还有就是油漆啊、粉刷啊、门窗等等相关的问题。在2015年4月的时候 ，A3 地下的这个梁柱部分就有裂缝了。我们再来看到29号的时候呢，在4月发生了 A2 区的地下停车场大梁，哎，连大梁都出现裂缝了。嗯，博文，你昨天去会刊的时候发生什么情形？我必须跟大家讲哈，我当议员办理的会刊相当的多，对，可是唯有这次的会刊是不让媒体进去，然后呢，大批的保全在那边阻挡。我在这边讲，他确实愿意让我议员进去，可是就让我一个人进去。但是你跟我说，你这个建筑是拿到国家精品之奖啊，这么好的一个建筑，你应该让媒体进去看看。为什么他不让我们进去？因为他很清楚，我们在进去之前，我们其实跟所有住户都沟通过，我们知道问题在哪里，我们要直接去看那些地点。对。可是如果照他安排的路线，我们根本看不到这些东西， okay, 所以只能看到他只是带你去参观呐、啊，对，对不对？有点像带你去看样品屋，没有错，顺便兼销售，好像去带你去什么刘姥姥大
逛大观园哈，反正你什么不知道，但你逛一逛，你觉得很新奇。但是他们说议员没几根啊，没几根啊，哦，不可能。我坦白讲，我昨天看的那个现场状况，我真的为很多哈穷其一生的积蓄花在那边的租户，我真的觉得很心痛。所以我们一定要替他们争取权益。我跟大家说哈，我们进去拍到这一张啊，这一张这个很明显嘛哈，这个。梁柱，这个是梁柱哎，这个不是什么一般的小裂缝，这个梁柱很明显的一个裂缝啊。连在我们现场跟我们一起勘察的林姓技师，他都说哇，一直摇头，他说这个真的有问题，这个真的有问题。那这个部分大家不要以为说何伯文你吹毛求疵就看这一个梁柱，不是。对，像类似这样梁柱，我们在 A2 区的 B2 楼。那一整排停车位的那个上面梁柱全部都是发生这样的裂痕，而且通常梁有裂是很糟糕的，而且这是真的梁柱，这不是梁山伯与祝英台，这是梁柱，没有错，这真的是梁柱，而且是一整排。那这样的一个状况之下，昨天日盛生说没有，那只是一个小瑕疵。我跟大家报告，我其实拍的照片，昨天拍的照片100多张，我在100多张如果全部放完，大概这个节目也结束了。我再给大家看一个，这个也很离谱，这个是天花板，你都还没交屋还没入住，天花板上面就坑坑洞洞，然后呢你随便手一拨，它沙子就掉下来。 OK， 我说这怎么会是这样子呢？你知道这上面是什么吗？这上面是花台，这花台可能防水没做。这个部分花台多清楚呢，那个林静技师一看就知道他问题出在哪。他说你这个花台第一个那个防水层一定是偷工减料。 OK， 防水层偷工减料。第二个他说这个很危险，是他发现这个承载力量会有问题。大家不要以为我看到的只是这一面啊。你的意思是说过一阵子不久那个树可能会掉到客厅来变成盆栽，也有可能就那个树根会长过来。我 anyway 任何状况都有可能发生，但是我的意思说大家看到不是只有这一块，是整面墙都是，整面天花板全部是如此。我们只能够截取片段。好，那还好啊，我们在第一时间很迅速的去看这个状况。你知道他类似这个状况他怎么样粉饰吗？来，这个就是我讲的那一面墙这一面墙他开始怎么样，开始怎么劈头劈土，然后准备怎么样开始粉饰太平。对，然后这样的一个状况呢，包括我们看到这个部分，其实这里面有一些洞洞他都开始用一些那个俗称叫 silicone 就是一些树脂就灌在里面，灌完之后呢它外面就开始劈土，然后就会像这样。等到你再晚一天去，搞不好它油漆粉刷上去看不见。坦白讲，你看都还看不清楚。我再给大家看，像这一面墙，这一面墙这个裂缝，我敢说这个裂缝搞不好小只老鼠都钻得进去。这个裂缝不严重吗？你知道这个后面是什么？这后面就是所有的变电。等一下，那个裂缝蛮大的那很大，有几公分？很大，几公分？坦白讲，我也没有。精确去量，可能是很明显的一个，可能猫都钻得进去，应该蛮那个大概猫都钻得进去，手已经人的手已经可以伸进去。我就说嘛，但就是你老鼠钻都钻得进去嘛，这后面是什么变电箱？我再给大家看，他说这不严重，小瑕疵，这是小瑕疵吗？这么大根的梁柱，这个都是裂缝还好我们去看，补过，他已经补过，他就在那边粉饰太平，用这样的方式。类似这样的状况，你看这张不也是如此吗？对，整根梁柱都用粉饰太平的方式。我们再看这张更清楚，也是一样如此，全部粉饰太平。这张更夸张，我真的昨天在这边拍照片，拍到真的住户都在掉眼泪。你看所有这样，因为有一些地方包括因为它现在开放的只有 A2 区， A2 区有使用执照， A3 跟 A6 区目前使用执照还没发，也还没办交屋。 OK， 很多的住户他连工地都进不去，还好我们昨天硬是带他们进去看了，真的是掉眼泪。我再跟大家讲最可怕的是什么，我之前在这些粉饰太平的动作还没做之前，就已经有住户跟我讲，这是我的助理到现场去拍，当时我们看到高雄不是发生气爆吗？大家觉得这个管线问题很严重啊！来，这个是日盛生的施工， 这个是瓦斯管线瓦斯管线旁边这是锈蚀的钢筋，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这就是电线电线紧邻在瓦斯钢线旁边，瓦斯钢管旁边。对，万一这个电线发生走火，而且久的时候这个瓦斯钢管会锈蚀，甚至我们不要讲说锈蚀，万一发生地震，万一这里面有一点扭曲，有点漏气，又刚好遇上电线走火怎么办？很多人会说，伯文你是不是危言耸听呢？我一点都不危言耸听，大家看一下这一张我还有另外一张，它的施工品质如何？
才刚施工而已，你看这个电线，我有没有夸张？直接绕这个是不是已经都有破裂了？这个管线都有破裂了。对，它这个电线都已经破裂哦。这样的施工品质，未来如果钢管里面发生瓦斯外泄，然后再结合这边电线走火，你知道那边住多少户吗？我们现在资料说4400多户，不是，总共4800多户，因为它还有其他的户数是用承租的方式出去，对，这些是用直接用买的，而还有很多租的，所以4800多户，对，总共在那个地方至少保守估计会住进15000人，对啊，请问这样的公安你有办法接受吗？彭老师，你让我再讲一个真的是更扯的是什么？我们啊花了辛辛苦苦的钱去买这个合一住宅，大家都知道，我们平常买40平的房子，扣掉公设，大概剩30几平，对不对？公设是人民出的钱哦。好，现在在一楼的店面，因为日盛生一楼的店面，黄金店面都是日盛生的产权。他现在说哈、哦，一楼这些店面哈、哦，外面用铁围篱把这些公共的这个公共的地围起来。OK， 他说这个叫约定商业用。我说怎么可能呢？你这些都是人民的池份啊，都是这边住户的池份，你怎么可以用铁围篱的啊围起来呢？对，他说没有没有，你去看合约，那个叫做约定商业用。我真的去翻了合约，他说约定商业用没有错，可是他说这只能够用绿围篱把它围起来。什么叫绿围篱？例如说我在这边有个露天咖啡厅，对不对？对。旁边放几盆小盆栽，表示绿围篱。他不是。他整个用铁栏杆围起来， okay, 这又变成日盛生的产品。他应该听了这个话以后，他应该会把那个铁栏杆把它砌成绿色了。对，他以为砌成绿色就没事啊。哇，真的是，所以你看像这样的东西是不是假蓝告告？我再跟大家说哈，现在 A 二区的使用执照已经发了。我们经过昨天呐、啊、这么努力的这样的一个监督跟抗争之后，新北市政府也有做出回应，因为他坦白讲，他也觉得说你内政部营建署的这个屁股我不用替你擦得这么干净，所以昨天在这个情况之下 A 二区使用执照发，他说不排除会未来撤照，对，但是 A 三跟 A 六在没有获得安全结构许可之前，目前是不发放。但是我要问的是，当这些住户辛辛苦苦等了这么多年，就为了这栋房子，现在要交屋，本来是欢天喜地的事情、嗯。你知道昨天有多少住户真的内心淌血，当场掉下眼泪？昨天有一位70岁的穆老先生，他说他为了买这个房子花了50年的时间，很多是中下阶层的。对，所以日盛生怎么回事啊？情何以堪啊，没错、目前这样的状况，我只能够说日盛生你真的是欺人太甚。我有一个朋友，他夫妻两个人啊、因为在台北市跟板桥买不起房子，对、所以他们后来飙到很高兴，你知道吗？他飙到了很高兴，可是这几天他们非常的难过。今天呢、我就是很难过的是，为什么要盖合一住宅？就是要给这些等于说比较收入没有那么高的这些家。